亲爱的 Coco， 你在那边都还好吗？一直没有机会跟你说，你就像是我一个很亲密的战友。我一直都很欣赏你对于唱歌和表演的坚持，你的歌声就像天使，为这个世界带来了许多的色彩。今天我想跟你说，你留下的所有的美，一切都是永恒的，而且永远美丽的。我们不会忘了你的音乐，更不会忘了你。请继续当个开心唱歌、开心表演的天使吧。想你。咁啊，我谂大家都公认 Coco 系我哋华语乐坛啦，华语乐坛里边系一个非常非常有实力嘅唱将嚟嘅。咁佢嘅离开好明显系我哋华语乐坛嘅一个好大好大嘅损失。咁啊，而且佢太年轻，太年轻。Wish you rest in peace, Coco. We all gonna miss you. 从一个洋溢着青春活力的美少女，一直淬炼到国际巨星。这一路上，我只记得她的好和她的笑。我想，这也是她希望我们记住她的部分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